哦、啊啊，不对，大木塔，这里是司命殿吗？ 应我，不如自己的狗窝、啊，我终于回家了。今后你每日都能见到这样的日出和朝霞，不必非得去云中水阁的楼顶了。喜欢吗？嗯。这是本座特意为你修建的。这里的房屋、楼宇，每一处砖瓦，都和水云天的司命殿一模一样。本座想着你第一次出远门，难免会想家，以后你都可以住在这里。 这里不是水云天，这是苍岩海。不可能，这里跟水云天长得一模一样，怎么可能不是水云天？小虎、冬青、桃桃，你们快出来！你不喜欢吗？ 喜欢，谢谢月尊大人。你不开心？说实话。虽然，虽然这里跟司命殿很像。像。不好吗？司命殿那么偏僻。 就看不到这么好看的日出，还有这些花花草草，他们根本就不是我的宠物。我跟他们说话，他们也不会回答我。你到底要说什么？我想回我真正的家。我说过，这就是你的家，从今以后你哪儿也不许去。<laughs> 求求你了，月尊大人，你之前在水云天的时候，嗯、我帮你隐藏踪迹，还让你在司命殿藏了这么久，我对你也还算不错吧。可如果你一早知道我是东方青苍，你还愿意帮我吗？ 我们相处了这么长时间，这份情谊，我会记一辈子的。就算我回到水云天，我绝对不会向任何人透露你只言片语的踪迹。就算长恒仙君问我，你一天长恒长长恒短，你满脑子除了长恒还有什么？我不说了，我不说了，求求你，让我回去吧。你说来说去还是要走。 你无论想要什么，本座翻遍三界都能给你找到。除了你，本座没有对任何人如此纵容。你为什么还是要走？为什么？ 小花妖，本座实话告诉你，你与本座之间根本没有任何情谊。当初在司命殿，本座之所以对你一再忍让，是因为有同心咒而已。同心咒，这该死的咒印让我和你同喜同悲，所以本座才不得不一而再、再而三地保护你、照顾你。但现在。 有着忧郁剑，它可以隔绝心绪。你现在也被本座所擒，这该死的软肋，本座终于可以甩掉了。所以，你对我的好，都是假的。